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我是王炯。今天这期视频呢，我们为大家带来的是小米10至尊纪念版和 K30至尊纪念版这两台热门小米手机的一个问答节目。这期节目呢，是我们之前收集了关于这两台机器你最想了解的一些问题，然后给大家做一个集中的解答。正式开始之前呢，先允许我说两段话啊。第一个呢，就是再给大家解释一下，就是为什么我们的开箱节目有些内容是比较多啊，比如说小米10 Ultra， 然后有一些内容相对来说少一些，比如说 K30 Ultra， 因为我们的时间是非常的紧，所以说我们只能以一台机器为主，然后我们会后面实测数据更新数据库，然后会出深测。很多老粉都知道啊，但是有些新的小伙伴呢不知道，甚至还有骂我们的出现，说什么你这种视频说啥都没讲，就是一个普通的开箱。对呀，大哥，我们这就是一个普通的开箱啊，是吧？我再次跟一些新的关注我们的小伙伴呢解释一下啊。第二个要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下面的视频呢可能会出现一些数据，有一些数据呢也可能没出现，但是这两台机器的所有实测数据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测评数据库里面，你可以去公众号里面查看啊。这个比如说续航啊、帧率啊、发热啊这些数据全部都已经更新了，因为后面可能不会讲全。OK， 不问正题，小白测评马上开始。第一个问题呢是小米10 Ultra 透明版纯黑和亮银，你更推荐哪一个呢？小白，你觉得它们的实际手感怎么样？我个人呢肯定是喜欢这个亮银色的，因为确实非常闪耀啊。但是呢，开箱我们也说了，它沾染指纹是非常多的，所以说最好呢要加上一个透明的壳子来使用。最具实用的话呢，我觉得应该是这个透明的版本，因为它非常炫酷，而且呢，即便沾染上一些指纹呢，也不是那么的明显，并且亮银色呢应该也比较少。现在官网呢只有16加上512G 的最顶配的版本才会有亮银色。然后还有就是这个陶瓷黑啊，再跟大家说一下，它不是陶瓷材质，它只不过是把玻璃做成了陶瓷的质感，要不然这个机器会更重啊。还有问这个手感如何啊？这几天我是一直在用这台机器啊，实话讲啊，它的手感确实不是特别好，因为它真的很重，这个222厚度方面呢也比较厚，9.45毫米。这个曲面屏呢大家并不需要担心，现在这个优化呢已经做得非常好了，它其实和小米10 Pro 的那个是差不太多的。当然啊，还是要说一句，什么都给你加上了，你还嫌它厚嫌它重啊，这有点过分了啊。只是单纯讨论手感的话，它是这样的。OK， 第二个问题，小米10 Ultra 扬声器缩水了吗？小米10 Ultra 支持 IP68 的防水吗？它的扬声器确实是缩水了一些，由之前的全对称式的1216改成了底下是一个主扬声器，然后上面是微缝式的听筒扬声器。它为了这个扬声器呢，在顶部呢还专门开了一个孔，让这个IP68 的防水，但是呢，我们仔细看了一下啊，它的内部的各个结构和接口处呢，密封处都使用了一个纳米的防水涂层，然后底部这个 Type-C 接口呢也有防尘防水的胶圈，然后还有卡托内呢也都有防尘防水的这个胶圈，它具有防水溅的效果，但是它不防手溅啊。如果你真的带着游泳啊，或者说完全浸到水里啊，马上捞出来，应该可能没什么太大问题，但是千万不要尝试啊！即便你带 IP68 的防水防尘，也不要随便去尝试，因为真的进了水之后，厂商是不保的啊，因为这个是没法给你界定你这个手机究竟在水里待了多长时间，所以说都是免责，都是不保的。第三个问题是，小米10 Ultra 背部硕大的镜头容易划伤吗？在这几天我们的使用过程之中呢，经常装着是吧，带着壳，然后也有钥匙，但是镜头裸露，感觉还好啊，并没有什么划伤的问题。当然也可能是使用的时间相对来说比较短啊。它虽然不是蓝宝石的保护玻璃，但是这个玻璃的强度还是挺高的。再次跟大家嘱咐一下，就是之前呢有很多小伙伴买那种
全包式的手机壳，就把这些传感器全都给挡住了，这个一定要注意啊，千万不要买那种。然后呢，还有很多小伙伴选择贴膜，我也非常不建议，因为它会影响镜头的透光率。比如厂商花了那么多时间、那么多精力给你调的特别厉害的算法，是吧？你一张膜，咔，是吧？进光量减少30%，一下啥都完了。第4个问题是120瓦充电啊，机身和充电器的发热表现怎么样？两台机器的续航表现如何？这两台机器的续航呢，一个5小时，一个3小时，我们全部都已经测试完毕，已经更新到数据库里面了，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120瓦的发热，我们实测了一下啊，10分钟的时候，这个机身背部的最高温度呢是44.7摄氏度，这个充电器的最高温度呢是48.5摄氏度。20分钟的时候呢，正面最高温度是44，然后背部最高温度呢逼近45摄氏度了，然后充电器的温度这时候已经达到了54.7摄氏度，已经非常烫手了。全程呢是23分钟充满，最后几分钟呢充电会放缓。然后这里呢我们也放出一个关键的数据啊，就之前我们测试的，就是它前台100%之后呢，它差不多呢真正手机呢这个小米10 Ultra 这边呢大概充入了93%的电量，是根据我们的电流表实测得出来的这个结果，所以说它后面还需要一段时间的涓流充电才能把它充满。最后充满的时间呢是33分钟，但是它也登顶了我们数据库的第1了，就是完全充满它也是第1。这个是为了保护电池这个延缓衰老的一个作用啊，就是厂商都这样做，我觉得这个无可厚非。但是93哈确实是多了一些，跟旁边的这个充电器呢隔开一点什么之类的啊。好，第5个问题是 K30 Ultra 的 UFS 2.1 和 LPDDR4X 和之前的 K30 Pro 上的这个 UFS 3.0 和 LPDDR5 使用上有什么区别？这个很多小伙伴都在问啊，这个我们先给大家打出来一个表格，就是 K30 Ultra 和 K30 Pro 的具体的参数的差别，不同的地方呢用红的给你标出来了。确实，它有些地方是做了阉割的，因为它价格也降低了嘛。还是那句话，你想要什么都可以，但是你要付出相应的代价。你要抛开价格去看产品的话，我觉得这个是耍流氓的，对吧？K30 Ultra 呢是 UFS 2.1，我们呢实测了一下啊，它的持续读取和写入呢，相对于 K30 Pro 来说呢是要低一些的。这个表格在这儿给大家看一下。如果要是你拷贝一些大型的文件的话 ，K30 Pro 肯定是更有优势的，因为毕竟它在硬件上就要更加先进一些。而且 Pro 这边呢是 LPDDR5，所以一开始我们就主观的认为，小白测评的新20款应用2轮打开时间上呢 ，K30 Ultra 呢应该是要慢一些的。但是实际测试下来正好相反，这个 Ultra 这边呢是145秒，然后 Pro 这边呢是174秒，所以说目前呢 K30 Ultra 对天玑1000 Plus 的打磨呢还算是比较出色的。大型游戏的加载环节，在这块呢，这个 K30 Pro 呢每次都可以领先10秒左右，在这个应用启动上呢还是要更快一些的，但是在日常使用中的差别并不是特别的大，你需要注意啊。OK， 第6个问题是天玑1000 Plus 在 K30 Ultra 上的性能表现如何？我们先来给大家看一下跑分啊，其实也都差不多，这个50万出头这个样子，光 GPU 呢就占了20万。在游戏方面呢，我们也做了一些实测，这个和平精英肯定是没压力啊，直接放这个帧率图就可以了。光明山脉方面呢，表现其实也还不错，49.27帧，这也算是一个不错的帧率。在1小时的和平精英 HDR 高清加极限这个标准下呢，它的最高温度是44.8摄氏度，这个温度我们觉得也算是一个 OK 的温度，并不需要太担心。当然它毕竟不是865啊，这个性能上呢还是有一些差距的。第7个问题是2台手机都是120赫兹的屏幕，日常使用上有什么区别吗？我告诉你，有的啊，这个还是需要一段时间使用才能感受出来。之前开箱的时候感觉还没有那么明显啊。首先 Ultra 这边呢，它是采用的一个E3材料的三星的 AMOLED 屏幕，在日常的使用中呢，K30 Ultra 啊，它的这个跟手感上面，照小米10 Ultra 还是稍微差一些意思的，就是在日常使用中啊，比如说滑动上啊，还有就是应用打开上呢，稍微差那么一点意思。然后还有就是结合它的性能处理器的不同呢，也会有一些区别。就比如说打开一些应用的时候，小米10 Ultra 的过渡动画呢，结合米 UI12呢要更加流畅，更加自然一些。比如说打开自带的这个主题中心、小米视频和第三方的京东、淘宝这一类运算量比较大的应用时呢，K30 Ultra 呢出现掉帧的次数呢就比较多，尤其是在应用来回之间切换的时候，或者说打开一个应用，然后迅速的回到桌面，再打开另外一个应用的时候 ，K30 Ultra 就明显要掉帧一些。但是小米10 Ultra 相对来说就会好一些，并且目前呢，这个 K30 Ultra 呢还会存在一些 APP 锁帧的情况，就比如说 B 站。好，第
第8个问题啊 ，K30 Ultra 是线性马达吗？支持无线充电吗？它是线性马达，但是它是 Z 轴的线性马达。有一个很好的判断方法啊，先让大家走一波弹幕，就是你的手机现在是什么马达形式呢？是吧？转子的、Z 轴的，还是 X 轴的，还是双 X 轴的，是吧？怎么判断呢？把这个手机放在桌子上，然后打开它的震动。如果是 Z 轴的话呢，调教不好的话呢，相对来说它会产生一些共振，这声音会更大一些。但是 X 轴的话呢，由于它的启停时间更短，所以这个声音会更加清脆一些，相对来说就比较好判断。这个还是一个 Z 轴的这个马达啊，并且这台机呢它是不支持无线充电的。第9个问题 ，K30 Ultra 作为仅1999的手机，它的做工如何？手机壳可否和 K30 Pro 呢进行通用？其实呢我们也测试了一下，R 角方面底下啊是有一点点不一样的，但是套上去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就是有一点点松垮，就是这里角这里有一点点。但是我觉得不影响使用，就是套上去完全是可以使用的啊，没有什么问题。但是我们还是建议你尽量买这个原壳原厂啊。K30 Ultra 它整体的做工呢，其实还算是不错的了，尤其是在这个价位之中，后盖和中框之间的这个缝隙呢，尤其是边角的地方，之前很多手机呢可以插A4纸，但是这台手机呢契合度还是比较高的，而且它是4曲面的，有点啊，就上下呢，顶部和底部也是有点这种曲面的。不过这样的话，它这个边角依然做的还是比较好的，就插不进去 A4纸了。然后这台机呢是取消了3.5的耳机孔，颜色上啊，其实用了一段时间，我觉得这个有点太艳丽了一些，有点不太适合我这种岁数比较大的，年轻的可能会比较好。其实那个悦木白真的还是非常漂亮的。手感方面呢，还有一个上下配重比的问题，由于它这个镜头呢不像这个10 Ultra 那这么大啊，所以说它配重比其实还 OK。放一个手指的话呢，差不多，放一个，不行，我手太滑了啊。上下配重比其实还是 OK 的，手感还算是可以。然后213克的重量也没有 Ultra 那么重。好，第10个问题也是最后一个了啊。实际使用一段时间啊，小米10 Ultra 和 K30 Ultra 小白，你的购买推荐是什么？这个问题我觉得有钱肯定是买好的咯，有钱肯定是要买这个超大杯是吧？这个各方面呢已经是非常的全面的一台机器了。K30 Ultra 这边呢确实啊做了一些阉割，而且软件方面呢也有一些小的 bug 吧。到目前为止，它有很多地方，比如说帧率、高刷这块也有没完善的，但是它依然还是非常非常香的，在2000元这个档位之中。还有就是50毫米长焦微距镜头，那可玩性也还比较高。它主要就是要看价格，在这个价位段之中，如果你比的话，它就性价比就是很高。还有就是系统的选择，比如说你是之前其他系统的这个用户，比如说 OV 的，或者华为的，或者一加的，你想要转到小米，或者说想从小米转出去的话呢，我建议你啊，不是看我们的测评视频啊，你可以看啊，就是参考一下也行。但是最主要的是实际去线下感受一下这个系统，你喜不喜欢？就是把手机电脑哪儿都有，你可以线下去看一看，摸一摸。然后所有的数据呢，这个视频里边可能有一些没有讲到的啊，但是全部数据库我们已经更新完毕了，我们的微博也发了 ，B 站也发了，然后你可以随时的在我们的公众号里边进行查看。然后我们的公众号呢，每天下午7点钟吧，傍晚的时候我们会跟你语音聊科技，然后聊最新的科技圈的这个动态，大家都可以扫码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数据库商城都在里边，非常全面啊。视频我们也会更新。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呢，对于这2台机器，对于你的购买呢，形成了一些辅助，形成了一些帮助，恳请大家给我们3连1波啊，特别感谢。最近我们也是疯狂爆肝啊，一直在出视频，特别感谢我要的不多，2万赞、3万赞、2万赞就可以了啊。不关正题啊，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